不赌，不赌怎么带你出去吃喝玩乐？500，来一首。这歌我真的不会。我喜欢昆曲，喜欢听。真假的？哎，这天都快亮了，你要是累了的话，你可以枕在我肩上休息会儿。真的吗？真的。你怎么找到这儿来了？闭上眼睛。什么呀，神神秘秘。好了，我一共买了2张票，我希望带着你一起离开。我想告诉他，我特意把李会长请来听你唱戏，却在关键的时候唱错拍儿。我实话跟您说了吧，我恋爱了，我要跟他走。再也不要回来了。师傅，不好了，伞不见了。师傅，长东，我只有一个人了。你不是说你欠了5万块钱吗？怎么变成20万了？我其实是想靠自己一次性还清。我手里那把牌本来特别好，是那帮孙子给我下套。你说过你想创业，我就没日没夜的攒钱打工，你不还在赌博吗？不赌啊，不赌怎么带你出去吃喝玩乐？我当初为了你背叛师母，图的是什么？你图的是？我图的是你这个人，我图的是你真心对我好。别用那些戏文的词儿恶心我。你还有脸回去吗？你背叛师门，偷了伞，卖了伞，你有什么脸回去啊？你偷了师傅的春和白玉灯。什么你师傅的？那老东西不是把东西传给你吗？炒卖了，要不然这2年的开销大风刮来的。你给我赎回来！你给我赎回来！拿开！拿什么赎？早知道你是个赔钱货，我当初就不该带着你。你有今天，怪不了任何人。你要怪，就怪你自己。